严明熙当年同李文在节目《声心不息》结缘，感情好好，亦师亦友。今日是李文逝世一周年，严明熙在社交平台上载的黑画面片段令人担心，片中他翻唱李文歌曲期间更唱到情绪崩溃，不断抽泣，令粉丝相当担心，纷纷留言安慰。留下的爱化作星海，相信你已经在未来转过身，微笑的坦然跨越时空，是你留下的爱不离不开，带着昨天挥手告别的我们，去那永恒的存在。